格尼古拉小镇，知道这小区吗？核心地带花园洋房，一梯两户，南北通透。你是不是卖房子卖傻了？你哪只眼睛看得出来我是能买得起房的人？我这儿有套房，1200多万，这房主着急用钱半价出售，这事儿我偷偷给截胡了，没往上面报。可人家全款，我们家那房呢，抵了200多万，还差个300多。 你们家那房写的谁的名儿？想都别想，没戏。我爸走了这么多年，就留下这么套房子，我再给卖了。哎，不是卖，不是卖啊，抵押，抵押。在我这儿都一个意思，回头我妈要是醒过来，知道我打这房子的主意，非得抽我不可。你妈都躺了那么多年了，还醒了过来啊？ 怎么会说这话？一刀手赚600万，这么好的买卖，我为什么找你啊？我是体谅你啊，兄弟。照顾一个植物人这么多年，住院费、医药费、护工费，我妈的事情你就别操心了，医药费国家给报一多半，护理的事情刘星帮我照应着。那你也替人刘星考虑考虑啊，你连娶人过门的钱都没有。哎。 我再说一次啊，我跟他没搞对象。那你们俩什么关系啊？好友、同窗、老邻居。那你放人照片上吧。你不就觉得自己穷，皮一个怕连累人刘青吗？你先把自个儿活明白了，再来我这儿当人参导师。
有点好点了吗？好多了，臭流氓。 刚发我工资吗？迟到了几次，扣了点。你能不能每天干点正事儿？我能。你先借给我点儿。护士长说了，再不把钱交了，就要家常出走了。你忍心看着咱妈，住口大妈！你别整天咱妈咱妈的。 我又不是你老婆，张海死，我这还有6个月没输呢。你要是耍无赖，麻烦你换个时间。刘青护士在吗？在，我就是。我想上一只开塞露。行。 麻烦你稍等，把裤脱了。你帮我脱呗。<笑>你到底还塞不塞啊？塞啊！赶紧的。你赶紧的呗。<笑>你笑什么笑？ 你看不出来吗？看出来怎么着啊？这就是我工作。那就辞职别干了。不干了。你养着我。青青，护士，青青，人家还等着呢。来来来，轻点，轻点吧。 老公是，你能不能离领证开的远点？隔三差五捅娄子，要么就不长记性啊你！你说你爸为了把你丢进训练区，腿都快跑断了，你要因为这小流氓再调回老院区，你冤不冤呢？姐，你别这么说他，要不是他需要照顾他妈，他也不会成为今天这个样子。他以前是我们院最聪明的小孩。你还帮他说话？哎，反正。 你别把这件事算在郑开斯头上，人家如果需要赔偿的话，就从我工资里扣呗。人家老爷子今天这口气要是没缓过来呢，是你们俩赔点钱的事儿。人家马大夫从法国学习回来了，给你带了个包，你下了班上午柜子取一下。留着用吧。这孩子，那大老远从法国给你们带回来，等我留着用什么呀？ 谢一下，护理。是这样吧？我不饿，我吃点面就行。你快点啊！ 刚在微波炉热过，要不一会儿凉了。我先去。
现在发了工资得交一半，就这点零花钱，先拿着。不用，我明天自己想办法。今天钢厂食堂发生了集体食物中毒，有好几个病患，情况特别危急，所以就把你妈先调出来了。但陈姐说，很快调回去。刘静。嗯，你要是遇到合适的人，就赶紧嫁了吧。我早就遇着了。但就是这个人不愿意娶我。算是个头啊，你不是挺要强的吗？你现在已经住在楼道了，你还躺得住吗？就因为你去问问你的那些同事和朋友，你儿子现在变成什么样了？他现在穷得连你的住院费都……是我妈的名字，兰迪亚吗？激活，把房本给我。合同在楼一，都是英文合同，你看懂啊？放心吧，我都找律师给你看过了。分分钟灭了我。
2个月之前，李军被公司开除了。他偷了我们财务的公章，骗了一个客户的首付款，然后就消失了。我们公司，喂，你找错地方了。你谁呀？你起来，到你左边的窗户去。His favorite song. What do you think? Oh, don't worry, Mr. Zhang. It's just a simultaneous interpretation system to make our conversation more efficient. Now, let's get down to business. I am Anderson, and the gentleman by your side is Ando. 3 days ago, you mortgaged your mother's house as collateral. Your friend Li Jun's 6 million yuan loan from our company. Of the 6 million yuan, 2.75 million is interest on the loan Li Jun borrowed from before. The remaining 3.25 million, about 2 hours and 45 minutes ago, Li Jun lost in a casino in Macau. Shh, shh, shh. I'll answer all your questions later. Just listen to me now.
The total value of your mother's house is $2,765,327 yuan. Now let's calculate the amount, if you will, pursuant to Article 3 of Chapter 5. Oh my God. According to your current salary standard, you would need to work 4 jobs and work for 30 years to pay off this debt. And this calculation assumes that you don't eat or drink. Of course, it also doesn't allow you to continue paying your mother's medical bills. Okay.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you can ask now. 我要跟李俊通话。 No. 那我凭什么相信你们说的话？ Your friend has time to answer your call right now. Apparently, your friend can't pay the debt, so his debt will be yours. Is that right? You know, I have to say that you are so lucky. Makes me jealous. You are just in time for our annual sailing of the cruise ship Destiny. In 3 days, this ship will set out from Akamata City. Oh, shit! I can never say this fucking island's name in one breath. Arakakamaka Bono Island. Right, okay. It will depart from this island and sail into international waters. There'll be many people like you on board this ship. You will all play a game, and if you're lucky, your loan will be cleared. If you perform very well, you could even leave the ship with a lot of money. Of course, if you are eliminated from the game, you have to comply with our arrangements. 那游戏内容呢? You'll know when you get on the ship. You have exactly 1 minute to think about it. Get on the ship or struggle for 30 years. Good luck, Mr. Zhang. 学长，我车上车，我妈那边有上来的东西，这是我妈的便利本、银行卡，还有。你拿护照干什么呀？我不是说了我要出差吗？你少骗我！就你们那破游艇，有什么业务需要出国出差啊？ 又惹什么麻烦了？也要跑路？那天李军来，我看着他了。那黑衣服是干嘛的呀？黑社会啊？你笑什么笑啊？
给你的，你别嫌便宜。我妈就交给你了。要是一个礼拜我还没回来，就把棺材扒了吧。贞子，你能不能不走？你要是需要钱的话，我给你想办法去。一个礼拜，我要是回得来，我这辈子不离开你半步；我要是回不来呢，你也别墨迹，赶紧翻篇。我这人翻不了篇，你要是铁了心要走，那我也铁了心就在这儿等着你，一直等到死。你别走啊，你在这儿等着，咱俩的事还没说完呢。你别走啊。接下来的事情就交给我们了，你们只需要睡一觉，睡醒之后你们就会出现在该出现的地方。这是我们公司自主研发的一种麻醉剂，它会帮助你们睡得更加安稳。
Attention, everyone. Let me first provide you with some information on the interpretation headsets. If you want someone to hear you, just add his number to your channel. Next, let's talk about the bag in your hand. It contains 12 cards inserted with the images of rock, scissors, or paper, 4 cards of each image. Your bag also contains 3 5-pointed stars, which you all need to wear on your arms. The rules of the game are the same as you always play. Please watch the demonstration. Check, check. Rock defeats scissors, scissor defeats paper, and paper defeats rock. You win. The loser will lose 1 star. At the end of each game, the referee will put the cards back into the recycling box. Of course, if both players choose the same card, the game is tied. And no one will lose a star. Now, above your heads will constantly be displayed the updated numbers of the 3 different cards remaining. The game will last 4 hours. Each player will have 12 cards and 3 stars. To win, you will have to play all 12 cards in the game and still possess at least 3 stars. At the end of 4 hours, you will be eliminated for following reasons. First, you possess less than 3 stars, you lose. Second, you have 3 stars, but fail to play all the cards. You lose. Third, you possess less than 3 stars and still holding cards. You lose. Stars and cards can be transferred or traded voluntarily. So please remember the terms for final victory. By the end of the game, you possess at least 3 stars, but no remaining cards. Of course, if you lose your 3 stars early on, you will be regarded as an early elimination. The cards remaining from the eliminated players will be placed in the recycling box by the referee. И что случится с тем, кто будет исключен? You will find out for yourself if you are eliminated. And I can only kindly advise you that the result of elimination will be more miserable than you can possibly imagine. If you can't survive in the game, your loan will be cleared. During the game, we will also provide you with another loan opportunity. If necessary, you can apply right over there. But remember, you can only retain a loan once, which will also accrue interest by the minute. Gentlemen, here we have no classes, no countries, no morals, and societal limitations to bind you. You can all just listen to your animal instincts, and you do what you need to do. Okay, everyone. Welcome to Animal World. Let the games begin! Don't pick up, Joe.
Of course, if both players choose the same card, nobody will lose a star. 其实按这个规则，只要找到一个合适的搭档，就有100%的把握下转。可惜，大部分人都是贪心的，这就是人性。把牌排成跟我一样的顺序，剪刀石头布分成四组。你要想好了，就到六号台等我。按照这个顺序出牌，12次平局，3分钟搞定。Number 22 is eliminated. Last beaten by number 50.Check.
小斌，大柱老仙，裁判他犯规了，裁判他犯规。刚才那个老外讲规则的时候说过不准作弊吗？星星在游戏结束后是可以买回来的，准备好钱就行。他妈就应该去死！别死！你是大骗子，你是骗子！你把房子还给我！操！知道有一天会被你害成这样，我当年就应该把你从我们家阳台推下去，摔死你，死你手里我认。跟你说死他们手里，我能闭上眼？我觉得他们不敢杀人。大哥，这是公海，弄死你往海里扔，谁知道啊？弄死了谁还钱？他们傻。你看那边那镜子了吗？被淘汰的人都关在后边，他们管那儿叫小黑屋。游戏结束十分钟之内，小黑屋里的人有一次被输出来的机会。如果没人输，
就要被带到船的最底部，那儿有个医学实验舱，我们就得去做小白鼠来抵债。谁说的？我们笼子里哥们说的，他都上来过三回了。你怎么会跟这些人搞在一起？去年我们公司组织去澳门团建，我在赌场输急眼了，他们找我说林迪亚借我一笔钱，这钱按天复利越滚越多，我实在没招了，就把我爸那房子给卖了来补这窟窿。可是我真他妈不甘心，我就又骗了我们一个客户的首付去了澳门，结果还是血本无归。所以你就算计到我头上来了。我想我都输到这份上了，也该让我赢一次了吧。你爸现在住哪儿了？养老院。Loose Fishman。Number 11 is eliminated. Last beaten by number 57.那不行，那万一你们两个合起来骗我怎么办呢？你又没牌，与其这么耗着，不如跟我们碰碰运气。我手里没牌，等游戏结束了可以花钱去买星。哎，后边的人都跟你一想法，都要买星，你确定你能买着？那这样，你让我看看你们手里面还有什么牌。心里没回。Lucius, you lose. Lucius.
我只剩一颗心了，不想去挖煤。挖煤？说了你得去死！不行，我要回家，我一定要下船了。我女儿还在家里面等着我。给你们看，我女儿，求你，求你，求你！你上船了，你女儿谁带的？ 我妈，我妈要白内障，她眼睛都快瞎了，她连饭都没办法。叫什么名字？孟国祥，你们叫我孟小胖也可以。凯斯，你不是信任我吗？他刚偷了咱们的牌，你不会相信他吗？哥，我真的不是有意要偷你们的牌的，我自己也被偏趴了。 而且你们拿出私藏剪刀一张布来找我，换谁都会觉得这里边有问题的。为什么？不合逻辑啊！一般都会让手上的牌剩的均匀一点，对吧？起码保证每种牌都有啊。你们把手上的牌全都剩的一模一样呢，万一被别人看见了，不就成胡把子了吗？说的有道理。 我告诉你啊，这事儿你要说出来，跟你阿童为敌。每个人有十二张牌，按剪刀石头布各一张组合，可以分为四组。假设真的有人用所谓的均衡思维出牌。 那他前三张不管出牌的顺序如何，肯定会把剪刀、石头、布各打出去一张。如果接下来他除了剪刀和石头，并且想维持手里的牌是均衡的，那他下一张肯定打布啊。不一定吧？万一人家先出布、剪刀、布，再出石头、剪刀、石头，他手里边还是均衡的呀。 哥，你思维好灵的哟。如果按你说的想法打下去，到最后三张时，他还是会少一种牌。对，我先不明白，你接着说。反正小时候数学考试，我都是抄你的。 去找身上还剩九张牌的人，叮嘱他，只要他下面两把出的是石头和剪刀，赶紧告诉我。出牌的顺序无所谓，你们先去找人，我去贷款，看能不能卖一颗星作为备用。$500,000。
You one-star losers don't celebrate just yet. This one star will save you to hover for a little while. That's all. Anda. 你不是说我们肯定会下地狱吗？敢不敢再比一局？你放开！你别管。敢吗？I have one condition. I want to play three rounds with you. Specifically, the three cards in your hand. No changing cards. 哥斯拉有一把得了。有九张牌的人，傻哥，见好就收吧。我答应你。Check。三张卡片时突然提出跟我连比三次并且不准换牌，我猜测不应该说经过第一局的胜利，我已经确定他是用均衡思维来出牌，这种思维惯性会让他觉得我手里的三张卡片肯定也是均衡的，也就是剪刀石头布各一张。刚才我又出了一张剪刀，所以在他看来桌上的牌还剩一张石头一张布，只要他连续出两次布至少还可以拿走一颗星，这就是他为什么要跟我连比三次的原因。可是他做梦也不会想到我们手里的牌全是剪刀。不要有任何的表情，还有，把嘴巴闭上。Having second thoughts? Check. Check.Explanation of the rules not clear enough? I said your cards should be played out in the course of the game. This man, he tried to flush his cards down the toilet. Every card can be traced. Don't try to be smart. Though he still has three scars, unfortunately, he's also to be considered an early elimination.Has an hour and 15 minutes remaining. Your
33 participants have already completed the game, with 25 of them assigning the safety area on the second floor with 3 stars. There are a total of 70 people remaining on this floor, and each person has an average of 5.55 cards and 2.8 stars. Compared to participants from previous years, your performance has been pitiful. Remember, the only way to protect yourself is to quickly eliminate others. Good luck.全场人均不到3颗星了。可是如果你把钱留住买卡片的话，买哪种牌才能保证我们一定能活得下来啊？买石头。你们看，现在布最少，剪刀最多，你们试着这样去理解。在游戏开始的那一刻，3种牌开始消耗，就像3根点燃的导火索，3个小时后呈现出这样的一个比例。假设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卡片还会以同样的速度消耗，那布会最先消耗为零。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手里拿的全部是石头，那就可以立于不败之地上了。对呀、啊。到时候别说赢4颗星，10颗20颗都有可能。这事儿不能我们自己干，一旦被人发现，就没人跟我们比了。去找几个有3颗星的人，让他们帮我们买石头，作为回报，给他们一笔钱，并且收掉他们身上所有的卡片，这样他们就可以去2楼安全区了。当他们离开以后，这一层就没人知道我们囤积了石头。雇人收卡片，这样做不会违反游戏规则吧？而到现在，你没发现这个游戏根本没有规则吗？裁判连作弊都视而不见，不是吗？那个老外只是说了被淘汰的条件，他没提到的应该都是被允许的。只要游戏结束的时候，我们每人身上不少于3颗星。并且手里没有剩余的卡片，我们一定能够安全下船的。
数学老师。从抽牌的时候开始，我就一直在想这事。这魔方是什么颜色的？红色。有三个游客一起来到苏格兰，突然看见一只黑山羊。第一个人说，原来苏格兰的山羊都是黑色的。第二个人说，这只能证明苏格兰有黑山羊。第三个人说，你们说的都不准确，应该说此时此刻，从我们观察的角度看，这只山羊有一个侧面是黑色的。一旦我们认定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的想法就会变得片面。刚才那老外就是这么说给我们的。那孙子是光杆司令，我们仨人呢，最起码有仨角度，对吧？对，三个臭皮匠，顶多一个诸葛亮。你没意见吧，小胖？没意见。我们必须得学会相互信任，才能走到最后。时间差不多了，小胖，你出去盯着几百斤。当不只剩两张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行动，因为我们有两颗星作为配偶。Mr. Anderson, someone is buying up the cars. Every year.Every year there's always a self-righteous fool. These people need me the most. To change them. 我每次问你八岁生日那天发生了什么，你都说忘了。我能记住的只有苏格兰黑山羊，其他的都是一些零零散散的片段，还有一段口哨。口哨？一段让我想起来会很有道理的口哨。당신 아들 지금 돈 필요하지 않아요? 지금 배상 일이죠. 저희 다른 곳에서 얘기하시죠. 아, 가시죠. 情况不太对，你们赶紧去看看吧。这几分钟布的数量一直没怎么变，只有剪刀在少，比例跟刚才不一样了。你看，已
一招就掉两张，在捡到数量大这么快，是因为平局太多，每一次平局都会消耗掉两张卡片，可为什么平局会突然多这么多？ 是最先消耗完的白锡，我们囤积了石头，只是加灭了石头这两道火索，不应该影响其他两种白的消耗。可现在捡到却因为出现大量的平局，居然变成了消耗最快的。只有一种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那就是布的导火索也被人加灭了。 Sveglia? Salve. Mi chiamo Luca. Come se le cose si cansa di inizio, mi sembra le cose. Jack. Hello, Mr. Berendinho. I see that you borrow $500,000. Just as time passed. Such a big move. I think many people here must have kept an eye on you. You moved fast. Seeing that you stole your rocks, we quickly buy up papers. I can sell a start to you. If you play with me one game. Huh? How much? $400,000. I know you spent 100,000 collecting cards. So, 这样吧，我们多去借点钱，你把多余的三颗星卖给我。We're not here to sell stars, okay? Everybody knows the price will be much higher after the game is over. I was worried about. Maybe you don't dare to play with me. You just one star left. So, I sell you a star as a backup. 卖给我三颗星，我跟你比三局。 You see this? One card, just one game. Doesn't matter if you lose, you win. We are done. Finito. 好吧。
sto cazzo di traduttore non funziona. Una partita. Non te le vendiamo, tre stelle. Non è che voglio vendere la cena. Ho detto che se ci sono, non ci sono più di 3 cena. E non ci sono più di 3 cena. Ma falla. Che cazzo ci sono? Il tempo è stato molto buono. Non ci sono più di 6 cena. Ci sono più di 6 cena. Non ci sono più. 我同意，要不是你带住我，我估计早就被人骗进小黑屋了。我命就交给你了。Guess, don't waste time anymore, okay? Do what I say. One game, one star. Easy. 2颗，算上我这颗。 Okay then, 3 stars, all your money. If you agree, we can play. Come on. If you lose, money is useless to you, right? I don't want to stop the game, okay? I just want to change this card. No. What's wrong, boss? I don't know. Doesn't feel right. 他的感觉不对。那就证明我的推理应该是对的。当他从口袋里掏出一张单独的卡片时， 我突然明白一个事实，他们手里的卡片肯定是单数。如果是双数，他们在决定收手之时，完全可以通过相互之间的平局打掉所有的卡。但如果是单数，多余的这张卡，他们必须再找一个对手用掉它，才可以收手。 May be true. Nothing to brag about. Unless you know what a card is. 我在大量搜集某一种牌型的时候，也非常的在意其他两种牌型的数量，因为我要保证他们是双数，以便最后通过平局打掉。2张剑刀，4张弓，这样更好。但是对于同期的牌来说，我即使凑成了双数也无济于事。 因为我不知道未来要跟多少对手进行比赛，所以他还是很容易再变回单数。举个例子，假设你囤积了30张布，别了3局后变成了单数，所以你就需要找第4颗对手来进行比赛，让他恢复到双数。当你进行了4局享受手时，如果有人找上门来想跟你比，你又胜算很大时，你就会进行第5局比赛，卡片数会重回单数。当然， 你可以用手里其他的牌型通过星星内部转移把布变成双数，其他牌型变成单数。可是对于你而言，你宁可保持布是单数，
特别是跟一个囤积了石头的人比赛，你肯定会拿出胜算最高的牌来比。因此，我判断你们这张多余的卡片就是你们囤积的牌型，不，而我这一张是解冻。It's your fault. You made me play. You just fuckers. 哎，把你们手上多余的卡片卖给我吧。你其实可以找任何人去处理掉这张碍事的卡片，但是你太骄傲。你想在我们面前炫耀，所以你才会输。I don't care. I'm safe at least. You're not. 你真的这么觉得？你看看那边，他们把所有的卡片都卖给我了。Fui riputta la mia vita, testa di cazzo.谈个合作吧。Yeah, sure. Give me $100,000. I'll give you all my cards. No. 是你给我$100,000，我收下你所有的卡片。You kidding me? You really think without those two jerks, I cannot dispose of my cards? It's full of people here who want to buy.那我就告诉全场所有的人，你手上剩下的卡片是什么，谁买，谁成为活靶子。好像是8张布，2张剪刀。你同伴告诉我的。合作愉快。Vaffanculo. Fottiti, capito? Fottiti. Tuon chi la shi tao, yo tuon chi la bu. Da shou bi. Ke xi, zhe ye bu shi wan quan zhi ci.前几届囤积卡片的都折了，我送你颗星，让你那两个废物同伴去拿着卡片，靠这颗星你就可以安全下车了。好啊，给我，你得给我5张卡片。3张石头，1张剪刀，1张布，我就知道你没别什么好皮。放心，这5张卡片是用在别人身上的，成交吧。我是绝对不会扔下我的同伴的。想知道被淘汰是什么下场吗？我第一次上船的时候，数到还剩1颗星，突然有人犯了癫痫，我趁着混乱逃了出去。那次游戏，我们只有5个人下了船，其
其中一个人告诉我，传递的医学实验舱其实是在做基因实验。我以我的生命去试，这次绝对不是在骗你。下不了船，就会生不如死。即将一息就是自杀，蠢货！一共69张，30张石头，34张布，5张剪刀。这趟除了咱们三个，还有38人，其中22人已经没有牌了，就等着最后来买星。现在有比赛能力的还有16人。除去我们手里的牌，实际上还剩9张石头、9张剪刀、5张布。等布再减少2张，我们就行动。请调成我的频道。现在大家手里的卡片已经剩的不多了，也许那个站在桌子对面跟你比赛的人早就已经知道你手里的卡片是什么了，所以我提议把所有的卡片搜集在一起重新洗牌。我靠，那我对面的事不就破了吗？看来有些人觉得我危言耸听，那好，我就证明给你们看。那边戴帽子的57号，你手里还剩一张剪刀。长头发的7号，你手里剩的是一张石头。黄头子那位，你手里是布，没错吧？胡说，我手里根本不是剪刀。不要自欺欺人了，你们很多人是从别人手里买来的卡片，那些卖给你们卡片的人一转身就会把买卖情报再卖给其他人，这里很多人都买了情报，你们其实已经成了别人的活靶子。疼吗？我参与。我也参与。我两个人举手了，都是老杜。哎，我在外边。显示还有那么多牌呢，有人偷着囤积了卡片，心里有鬼，所以不敢参与洗牌。这样，洗完牌之后，我们只在参与洗牌的人之间进行比赛，可以避开风险。
参与。好啊，里面有多少卡片？少三张剪刀。喂，再给你一次机会，如果不参与洗牌，你手里的牌就再也没有机会出手了。不等就不要勉强了，我和你比。跟我比吧，你要是赢了我给你两颗星，要是输了你只需要给我一颗星，怎么样？你傻吗？他手里有69张卡，肯定能推测出什么牌是绝对不会输的。早就跟你说过，买断卡片没戏。你怎么知道我一定不会输？猜的。要不你怎么会用两颗星去拼一颗星？你确定吗？我确定。也就是说，你知道我手里有34张布，对吧？因为只有这样，我才会100%不会输。你想说什么？既然你确定布都在我手里，那你肯定知道，只要拿石头比，就一定会赢，对不对？刚才他就是拿一张石头赢了我的剪刀，这是巧合。这不是巧合。这个人，在刚开始比赛的时候，用魔术的手法出老千，赢了我2颗星，然后中途又拿星星跟我换卡片，因为他已经锁定了猎物，只要有相对应的卡片，就只会赢不会输。在被我拒绝以后，他又提议重新洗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他在洗牌的过程中再次出老千，把所有的布发给了我，把唯一能赢的石头给了自己，把剪刀给了他的猎物，也就是手里只剩一张牌的人。
有点常识好不好？我是扣着派发的，大家都看见了吧？就算我能保证发给自己的是石头，我也不可能知道谁的手里是剪刀啊。如果你在卡片上做了记号，三张剪刀，不等了。你手里的卡片是剪刀吧？真该死！你这样有意思吗？现在等于打明牌了。谁都不会出手比了，那我就懵逼。现在只有我手里的卡片牌型是齐全的，我把这三种牌型打乱顺序，扣着放在桌面上，你们可以任选一张进行比赛。放牌之后，我不会再接触卡片。一旦比赛结果揭晓，你们可以把剩余的两张卡片翻过来进行确认，喊公平。You win. Side. Check. Yeah. They be skin.下一个 check 他的你们还想不想下船了？我用了垃圾弹，我用了垃圾。你们到底谁没参与洗牌？比赛已经只剩下五分钟了，好戏就要上演了。五分钟你还躲在这些人中间有什么用？快出来跟我比！那个人要是真的愿意出来，也是选择跟我蒙比。毕竟还有赢的机会。我可以送你星，保证你能下船。出来跟我比吧！别喊了，根本就没有这个。你还记得那个把卡片冲进厕所里的人吗？少三张剪刀。现在看起来，他冲掉的应该就是这三张剪刀。可惜啊，记牌器只是根据收到回收空瓶的卡片来计数的，你被骗了。而我在洗牌时就发现了这个漏洞，剪刀省不了这么多。其实盲比的输赢并不重要，重要的是消耗掉除你以外其他人手里的卡片。现在我是唯一手里有卡片的人，你要是想好了，就到六号台来找我，我等你。
三颗。你现在有资格跟我谈条件吗？大不了同归于尽，我一个人拉你们三个人下水。值了。你这么熟悉我们手上的卡片，为什么不仔细算一算呢？我们手里的卡片一共是69张，刚才盲比的时候，剪刀石头布各用掉1张，现在卡片的数量16、16张，双数。如果你不跟我们比，我们完全可以通过相互之间的凭据把所有的卡片消耗掉。进小黑屋的只有你一个人，而我们还可以买星星自爆。反而是你跟我们比了，我们才会真正的有麻烦。用一张布赢了你，卡片的数量就会变成65张。有一张多余的卡片，永远也没有机会再打出去。我们三个人肯定有一个人要进小黑屋。兄弟，别担心，我替你们去。大侠，你不是说最后还有一次被赎出来的机会吗？我们也只是听说，万一咱们这一路走来，哪一次的决定是有100%把握的？道歉，向你骗我的所有人，对不起，抽自己三个耳光。没时间了，这该死，快！太轻了，再来。不够重，再来。用点力，再来。Take it. Get it.
出去的机会是吧？来这儿坐。这是 VIP 席位，一会儿方便备纸。看见一个穿白西装的人，你是说29号？对对对，就是这个人，29。他应该早就上2楼了。我说的没错吧，老头？你肯定被耍了。怎么了？他跟我说。在这里面可以看见外面那几张桌子前参加比赛的人手里的牌，他让我进来给他发信号，等他赢够了星星再把我数出去。可是啊，他中间好像上了一回厕所，我就再也找不着他了。你帮他作弊？这有什么奇怪的，我跟我的搭档用这种方式玩了好几回游戏。那边那几个就是被我们送进来的。那个人也说这种作弊是主办方允许的，所以我才答应他进来的。可惜你空着手进来的。你也空着手进来，估计你俩悬了。什么意思啊？你说是？Well. The 4-hour game is now officially over. Next, you'll be given 10 minutes to buy and sell stars. For people who took a loan, you may take the extra stars to the loan room to offset part of your loan and interest. And the rest can be repaid after the voyage. 我想问一下，能不能不参与买卖，用多余的星救我的朋友？ Anything goes. You can even take the stars home as a souvenir if you'd like. 看到了吗？这是我发小。 10 minutes. The countdown begins now. 上的船我不知道，但难道你不觉得这三个星
没事吧？这是我朋友靠背小石，每天背的题，
你朋友，看看东西，沙包呢？ 便宜的，这样就可以多维持情谊。还有，你一定要告诉他，爸爸尽力了。打个电话就行啊，173-105、119-134。孩子，求你了。 求求你啊！该打的仗，该打的仗，我已经打过了。该跑的路，该跑的路，我也跑到了尽头。老子心的道，老子自己来守。背叛、争抢，没有底线。 想把老子变成一只动物 ？No， 没戏！老子宁可做一辈子披荆斩棘的小丑，也绝不会变成你们这群人渣的样子。游戏是你们的，但是规则老子自己定。 交情，抵不过这几台钱，是吗？我说他。 我觉得那些话，你还是当面跟你儿子讲比较好。我8岁时父亲就不在了，所以我能理解你儿子现在的感受。他现在需要的不一定是进口药，但他一定需要你陪在他身边。 Interesting.
Interesting. Just like your father.
下手。